有好消息也不告诉我。什么时候，东山？我也不知道。其实，我也在犹豫，到底要不要去。如果你不想让我去，我就不去了。你知道，我不会这么说的。这是你的梦想，谁都没有权利阻止的，我更没有。可是我舍不得离开这儿，离开完美世界宠物乐园，我舍不得离开大家，舍不得小七，更舍不得你。宠物乐园会一直在，小七也在，我也在。如果你现在不去追求你的梦想，我怕你以后会后悔。可是我，当你发现你的极限的时候，只要你努力，你就会跨过。之后，你就可以继续挑战下一个目标。你很努力，你有目标，又有经验。亮亮，我不想成为你追求梦想路上的负担。那你愿意等我吗？我不喜欢承诺，它会变成负担的。